Hello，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现在是2025年10月23号，欢迎大家回到现实人生，回到现实世界。节目开始之前，请大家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今天不是跟大家讲那些前瞻性、那些什么预测的那个东西的哈，讲那个什么川普总统要投资量子计算什么不是讲这些东西，而是呢，眼见为实嘛，它已经发生了，它已经看见了，然后呢，在马来西亚有一个关键按钮啊，就是呢，人也死了，OK 啊，因为这个东西呢，我不讲了，你看没有人要讲的，而且这是基本上都好像发生在个崩嘛，在假洞嘛，是不是？我不讲也不行啦。观众朋友呢，现在呢，我们拉响警报alert alert alert 一句话就是大家小心跟你讲你看每年要到这个时候呢，我都会提醒大家小心小心小心。今年我觉得特别凶比往年呢可能更加严重了，因为这个暴风雨就吹在甲洞嘛就特别是昨天昨天我就知道非常严重，然后前几天也是非常严重，再上一个礼拜这样子也是就是我住的地方那个树都是倒到那个巴沙马兰都不能够过。所以呢，为什么会这样子呢？因为现在季风转换季节嘛，即将进入这个东北季候风嘛。今年的这个东北季候风呢，那些专家预计呢，会比往年呢更强很强所以现在我讲的不是说可以预见的东西，它已经发生，它已经看见，它已经成为事实了。所以大家出门呢要非常小心。来，我们来先看吧。各位观众朋友，这一次被认为会带来拉尼娜现象，这几天就是这样子了，反正它就是一直下雨了。突然间前一段时间还有一点干旱到有点闷热那种，突然间急转直下它还没有拉尼娜都变拉尼娜现象了所以大家要警惕什么？暴雨这几天都在发生，特别是我这里啦，水灾，大水灾还没发生，小水灾呢到处都有，就是大家在外面应该都遇到不小的水灾了。树倒不用讲，无话可说，已经倒到等下给你们看一些了。土崩这几天还没有大型土崩哎呀，等下我们不要这样讲就是土崩来呢也是很惨所以不要去那些容易土崩的地方是不是？这个昨天在格崩的咯他是非常幸运人没有事情然后呢，这个我们关头外币呢也第一时间到现场帮助格崩的树倒了很多然后呢，另外之前这个是2天之前呢，你看人就这样走了，就这样给树压到，然后这个也是没有救了这个太粗了，太大了，然后或者是速度太快了，没办法救不到。这个好像是霹雳州的他经过的时候给树压到人没有事情，很多然后槟城不用讲，槟城也非常厉害槟城的树倒了很多单特别是槟城那些山路那边这几天尽量不要走那个山上那个树很多所以新闻在讲说最少有7个地方有树倒，有一辆车被压但是人没有事情，所以这个已经是事实，它已经正在发生的事实了不是说我跟你讲说川普呢，美国政府呢要投资呢量子计算这种东西起来所以拉尼娜呢估计呢10月到12月所以呢水灾、山崩、土崩因为那天发生了那个人爬山呢发生了那个意外之后呢现在政府基本上要封山了那座山那个亮山是肯定封了，然后其他的山呢现在政府也准备封嘛，不给人爬嘛，你上去遇到拉尼娜够了，是不是？所以现在大家提前防灾然后这个我们消拯队呢现在又 cancel holiday 了到了年底就是这样子，要不断的救灾
这个是肯定一直发生。那些水灾高发区呢，已经很多年了，所以大家的 SOP 应该是有了哈。这个我们的亚历山大呢，已经做好准备了，工程部长准备副首相准备发生灾难呢，好像都是阿马扎希呢来救你们的。然后呢，政府呢应该呢多跟我们 update 呢这个风向，那个雨向风向什么政府需要把这个资讯呢更加透明化，让人民呢能够呢提早做出预警。马来西亚人就是缺乏那个危机意识所以我讲过很多次不要把车停在树下。结果呢，你看现在又来了，所以最近也是千万不要把车停树下。你真的要停那棵树下呢，你就好好跟那棵树呢做深层沟通这个不要乱讲了，这个人家不会了，就是跟那棵树呢做沟通，等下他压的时候，他不会压到你的车。这个没有办法你在树下太危险了，因为那个风一吹过来呢那个树呢它根基不够深呢都倒。要讲我这边的那几棵100年老树那估计都有70、80年的那种树呢，你讲它根基还不够深嘛，它还是倒嘛所以原因就是因为呢你没有跟它剪头发了。那这个DBKL 又来他一懒惰就这样子咯。因为你要跟他剪嘛，把那些残的那些剪掉，他就不会给风吹到那边，他就这样倒下来。OK， 所以树倒是最近这几天呢最严重的，所以不要把车停在树下。然后接下来呢就土崩了，大家尽量不要去那些容易土崩的地方。然后接下来呢就准备水灾的 SOP 呢楼下呢尽量不要放那些震到水就会坏的那些东西呢，尽量搬到楼上去了然后呢你的家里呢做一点那个什么防止水灾的那个措施啦，然后所有的文件呢放在楼上或者是放在一个旅行箱所有重要文件呢放在一个 bag 里面，水灾一来拿走或者是你有另外一个地方去什么一旦淹水呢你有一个地方住这样子这种 SOP 呢就做好。然后那个家里的插头呢就不要放在下面，很多以前的设计呢很喜欢把插头放在下面嘛插头应该放上面才对，是不是所以各种的措施要预备好然后这个出门的时候呢记得看天气，一旦出现那种狂风暴雨呢非常小心，因为现在非常危险。你怎么知道呢？你就这样子呢中到大马彩你真的不知道的，你这样走过去那叫大马彩倒下来，你哪里知道？是不是？大马彩又不会中了，又被树压了，是不是？所以只要大家小心呢都可以平安所以什么可以做的我说把东西交代好了，事情交代好了，那个银行密码什么各种密码交代好，这个是很重要的。然后呢多做善事嘛，多做好事嘛多做善事呢可能呢可以逃过一劫咯，实在逃不过也没有办法，是不是然后呢这段时间呢不该去的地方就尽量不要去不需要去的地方也尽量不要去所以你不要怪安华给你300立特罢了，他就是叫你呢不要去，你因为300立特打完了你没有油打，所以你没有去，所以你可能保住你一条命都不一定你看他居安思危他前人种树后人树倒一错再错各位观众朋友，大家什么想法？欢迎留言讨论，也请大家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我们下回见。